古籍式的书啊拿不出来，所以我拍成照片打印了出来，你看一下。那太麻烦你了。没事儿。谢谢。这个给你吧。谢谢。好，那我们这次的读书会就到这里吧。好。真是一次非常有趣的体验呢。拜拜。若非带来的小裴同学，也给我们带来很多的惊喜啊。说到带新人，我觉得下次再有这种带新人入会的情况，最好先知会一声，这样我们也好给小裴同学准备点什么。啊，没关系，其实我们很欢迎新成员的加入。对对对，我们确实要一些新鲜的血液加入呢。那我们走吧。走。走吧。给他就行。去吧。怎么样？我就知道你肯定会喜欢这里的。啊，你曼妮学姐吗？啊，这是一个喜欢你的学长让我交给你的。谢谢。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曼妮，曼妮。啊，没事没事，大姐先去忙，这儿交给我啊。你是来看我笑话的，是不是？猜一下吧。怎么就那么巧呢？第一天来读书会，就偏偏这个时候有人恶作剧整我。我真不知道这个事情啊。你快走吧，我不想看见你。你走吧，走吧。日志，我们走吧。他只会把你的好意当成炫耀。任志，你不用担心，没什么事的啊。小裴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样？解不解气？那个礼物盒是你干的。除了本天才，还有谁能做得出来？嗯。好啊，裴仁之，果然是你。裴仁之，你竟然教唆方志远来对付我！他没有教唆我，主意是我出的，事情是我干的，跟他没关系。没想到你竟然是这样的人，亏我还在学校跟老师面前一直维护你。我没有。我会把你抄袭的事儿，还有教唆方志远对付我的事儿，一起告诉教务处。李曼妮，你还要不要脸了？明明是你抄袭了小裴的设计，你又何必在这儿诬陷我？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你早就拿着证据去告诉老师啦。曼妮，我先送你回去吧。盼盼，你先走吧。小裴，是我太冲动了。
没事儿，反正你也是为了帮我嘛。哎，可是你知道吗？刘微微说，那天她看见李曼妮到图书馆看过你的图纸，可是你坐的那个位置是监控死角，没有拍到她抄袭你的证据。没关系。她要真的告到教务处，那麻烦可就真的大了。我先回去了。喂，班长，我又闯祸了。事情就这样了，反正如果李曼妮告到教务处去了，小裴这回就惨了，肯定会被记过。何止是过啊，这次肯定是个大过。啊？有这么严重吗？对啊，咱们学校向来都是重教书更重育人，抄袭和报复同学这2点都是大忌。班长，这回真的要拜托你了，你一定要帮帮小裴，不然他就惨了。嗯，咱们一块儿想想办法。我试试吧。哎，等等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是一直在这儿吗？你失忆啊？不是，我的问题是你怎么一直在这儿？我明明只给班长打电话。啊？对呀，我怎么一直在这儿呢？就是我刚刚路上嘛碰见班长了，然后班长跟我说你给打电话来商量培培的事儿。那我一想培培的事儿我义不容辞呀，我就来了。对，对，是吧？是，就是这样的。啊，对，是这样啊。哎，培培，走，跟我上个地方，快走。去哪儿啊？你快点，你别问了，带上包赶紧的。干嘛呀？上哪儿去啊？这是？猜。到了，你带我来奶茶店干嘛？进去你就知道了。来了。小裴，坐这儿。你们喝点什么？我给你点。是吧？好。老板，一杯那个生果苏打。好了，大家都到齐了，那我就直接说正事儿了。小裴，我和曼妮沟通了几次，她答应不再追究你跟她之间的事情了，然后也不会告诉教务处的老师了。不过，曼妮有个小小的要求，希望你能跟她道个歉。之前没说要道歉啊？道歉总比处分强吧？所以小裴，你就……我不道歉，我没有做错。裴仁之，你就道个歉能怎么样呢？我又没有做错什么。不是，你都20几岁了，你做事情能不能不要这么幼稚啊？这大家都是为了你好，你知道我们为了你不被处分这件事情有多着急吗？我又什么都没有做，为什么会被处分啊？你知不知道你的倔强很多时候都很不合时宜啊？就算被处分，我也永远不会为了一件根本就没有发生过的事情道歉。哎，我去。李曼妮，我跟你道歉行了吧？认知，对不起，我没
没想到会是。我想一个人静静。曼妮有个小小的要求，希望你能跟她道个歉。之前不是说不道歉吗？道歉总比处分强吧？我没有做错。裴仁之，你知道我们为了这件事情有多着急吗？你知不知道你的倔强很多时候都很不合时宜啊？